女人疯狂敲击琴键，身旁的丈夫赶忙安抚妻子。这里是港湾镇的精神病院，医生正忙着给一位呆滞的病人喂药，突然医生打翻了药剂，护士想上前帮忙，医生却恶狠狠地骂道：不多久，收到消息的内森就带着奥姐来到了案发现场。小镇人口稀少，精神病人也就那么几个，还不如照顾他们的医护人员多呢。刚到现场，就见医生把护士扔了出去。怎么病人们没事，大夫疯了？这货把家具砸了个稀巴烂。港湾镇是真的穷，警力也严重不足，没有支援，也没有电击枪，他们又不能把唯一的医生给崩了。奥姐急中生智，朝着疯医生投掷了乙醚。不多久，医生就被挥发的乙醚熏晕了过去。危机解除，众人一核对，一共失踪了3个病人。老护工回忆，药剂打翻时，那3个病人正好跟医生在同一间屋子里。